天贵嫔搁甲伊款生活无法度转去，我嘛无法度搁做酒家的人，要予我的未来一个人行，莫搁甲伊有任何的交集啊！你利用这个机会，和人心作践吧。我心里这个代志是我挑讲出来，我就是要修理张仁心替子田做亏。我袂当让我唯一的护身符亏啊！你给我放开！是你家己心惊歪，而且让子婷阿爸爸生人，你哪会要怪子婷？你这个人哪会这么高明过？我已经这么清楚表示，我要跟你切断关系啊！你一直烦，一直烦，一直烦，到底是咪创啥？刘星，我警告你，这么搞笑？无可能，张家良不是善男信女，这摆我是让伊来开刀，后者绝对是。我有一个方法，会当让张家良一刀毙命。佮高清文提醒起上，佮个演圣元接头的人是大力，卡出警方来找到伊。我都麻烦了。你敢要去见？你都明仔是韩静啊？所以我唔相信，我即马要来去求证。你袂当去啊！阿翔啊！大力注意我！哎呦，你在岛外地煞都是我咱感情搁较好，我无法度吞忍，我已经无法度爱你啊！你即马先讲啥？咱结婚日就三年。这八千四百四十七的日子，你敢算三千块七十八岁未？莫阁动手打我！Hello， 各位令粉，你们好，今天是大家期待已久的王单元。紫薇，我们继续。学长，怎么可能每次都你赢？学长都在睡觉，而且大热天还包全身，跟你什么关系？想死啊！那么久不接电话，现在可以讲电话。这种鬼话你也信？真的是跟你姐一样傻。你在直播上画歪眉毛，你看一样左手拿杯子啊？到底要喝什么？快决定啊！你知道我喜欢少爷。废话，这都看得出来好不好？手机怎么在我包包啊？阿邦那么爱捉弄我姐，哪有像你这种学弟一直欺负学姐的？学姐，你肩膀这么重，哪里？快把我弄掉！我现在才知道喜欢一个人是这样，根本是看我没有。再给你们喝。吃坏肚子，那很严重哎。你好，台北，很高兴来这里。不会，这不会很腻，不要抢我的话。这是我点的，这是我点的。你看中间看到了什么？所以我这个大楼的脚正对我，让我很不开心。不开心。他家里的那个喇叭，玩那个飞机的，砰砰砰砰砰，阿哥最怕的。是